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珍妮。今天 FG 编辑帮你试要来介绍的是一年四季都很流行的单宁元素，然后用五种大家一定会有的单宁单品来示范绝不出错的单宁穿搭哦。衣柜必备的单宁牛仔裤搭配条纹 T 或是背心，立刻简单有型。想要来点变化，就以短裙或是宽裤来转换风格吧。黑色牛仔裙搭配一字领，或是印花上衣来搭配丹宁宽裤，会混搭出意想不到的视觉效果哦。夏天常见的条纹上衣，就搭配帅气的丹宁吊带破裤吧。或是用水蓝色系搭配白色牛仔吊带裤，一秒就凉爽了起来呢。不过吊带系列只能走休闲风吗？其实内搭一件短版一字领上衣，或是柔美的白色蕾丝衬衫，穿去约会立马就有气场哦。最百搭的丹宁衬衫一定要选 oversize 款，当作外套搭，随意的披在白色洋装上，也可以配一件高调的印花裙，就是个性女人味咯。而随性的男友衬衫款，全身的丹宁元素让你时尚又有型。 One Piece 的丹宁连身裙就让它当主角吧，现在最流行的荷叶边加刺绣设计，为整体的造型大加分。或是内搭帽 T， 再简单搭配一双球鞋，混搭出可爱韩妞味哦。如果觉得上衣与宽裤的组合太简单，那就外罩一件条纹丹宁缩腰罩衫吧，马上就有修饰效果咯。用丹宁短衬衫搭配了一样蓝色调的条纹棉质长裙，打造海洋度假气息。如果是深色一点的丹宁上衣，就选有造型的荷叶一字领款，看起来会比较随性哦。今天跟大家分享了这么多的丹宁穿搭，身为丹宁控的小编都已经要失心疯了，你们还不赶快行动吗？